这一天，北京军区某部四连战士蔡超正在参加800米综合演练，他要在3分钟内翻越多个障碍，对突然出现的引线靶进行射击。剧烈运动导致人的呼吸急促，从而严重影响射击的稳定性，而这种引线靶仅仅3秒钟后就会自动消失。这时蔡超所要做的是必须在瞬间击发，他使用狙击步枪、自动步枪、轻机枪进行快速射击，短短3分钟击发了近20发，弹无虚发的成绩引来官兵们的热烈掌声。蔡超入伍6年，所在部队担负着营外军事表演的特殊任务，在200多场射击表演中，他曾10几次打出28子弹200环的惊人成绩。然而，很多人没有想到，这个被誉为神枪的战士，最初对枪却没有任何兴趣。刚刚入伍的蔡超被分到4连，这里的训练是从射击开始的。而蔡超对于射击并没有特别的兴趣，但是在观看了老兵们专门为新兵进行的射击表演后，尤其是看到老兵们枪枪命中目标时，蔡超感到一种发自内心的震撼。尽管刚入伍的蔡超连1发子弹都没打过，但就是从那时开始，他暗暗下定决心，自己要当一名优秀射手，去参加营外表演任务。然而，要想担负营外军事表演的轻武器射击任务，必须具备20发子弹打出190环以上的成绩，这成为了蔡超射击训练的第一个目标。一定要在同年度兵里面第一个上场，所以说我就加倍的训练。这是四连特有的拉枪机训练。由于步枪射击时会产生较强的后坐力，这对于射手连续击发的准确性具有很大影响。而射击表演的要求是每次击发间隔不超过1.5秒，拉枪机训练就是为了使射手在连续击发中能稳定操枪。在四连，仅拉枪机训练一天就要重复几千次，这让蔡超开始感觉到了当一名优秀射手的艰辛。因为拉枪机训练，他的肘肯定要动了，枪机要是来回乱晃嘛，对不对？乱晃的时候，那个肘要在地下跟那个地面接触，就要产生摩擦，磨，很快就会磨破那个肘皮。但是磨破了还是要训练，还要坚持。蔡超是个急性子，他为了早日走上营外射击表演场，臂力练习中，当其他战友已经坚持不住时，而他却总是像拼命三郎一样，咬紧牙关，坚持最后一个从单杠上下来。有一次，已经拼尽全力的蔡超因体力不支，从单杠上摔了下来。感觉胳膊本来是1米的胳膊，然后啪一下变成1米2，感觉被拉的。因为你身体，你每个人都100多斤呀，他光靠2只胳膊跟他拽了，他肯定了，桨子会特别疼，而且被那杠碾的，有时都会碾成泡或者碾出血。像这样的训练几乎占用了蔡超所有的休息时间，虽然辛苦，但他的臂力却明显增强了。这是四连营外军事表演用的8环靶，如果弹着点在8环以外，就等于脱靶。在入伍4个月后的一次实弹射击中，蔡超艰苦的训练终于有了回报。20发子弹，他打出了190环的成绩，终于达到了上场表演的标准。作为新兵，他终于第一个跨进了上场表演的射手行列。然而，就在表演前夕，一次训练中，他的右脚韧带不慎拉伤。为了不丢掉这次来之不易的表演机会，蔡超硬是咬牙带伤参加了射击表演。一阵枪声响过后，蔡超迅速跑步上前检验自己的标靶。脚跟一着地，这个钻心的疼，
如果动作幅度要大的话，那外宾就可能就能看到了，所以说那个动作非常小，动作一小呢，就必须要脚跟着地和他们合上拍子。蔡超不仅忍着疼痛完成了表演，并打出了20发子弹199环的好成绩。就是从这时开始，本来对枪没有感觉的蔡超突然迷恋上了射击。然而已经跻身连队主力射手行列的蔡超，却在一段时间里又失去了上场表演的机会。原来在几次射击训练中，蔡超的成绩突然下滑，这让他开始坐起了冷板凳。习惯了上场表演的蔡超一时无法接受，走不上外市场，在那个地方待着，确实自己心里面，别人不说，领导不说，自己心里面非常难受。心情焦急的蔡超开始拼命训练，可一个月过去了，他的射击成绩仍然不见提高。在战友的建议下，他开始反思自己在射击中存在的问题。打不好运动的时候，我会把旁边地方对着大山吼两声，叫两声，然后坐那沉思一会儿，反思一下自己。那段时间，蔡超一直和枪形影不离，他似乎要在和枪的亲密接触中寻找自己射击中的不足。一次枪口吊砖训练中，蔡超偶然发现自己的眼睛在瞄准环节上的问题。是闭上好，还是睁开好，还是睁一半好，还是眯着好？然后我感觉就是稍微眯上一点点还是比较好的。正是睁开眼还是眯着眼瞄准这一小小的调整，让蔡超的射击水平有了新的提高。他很快又重新走上了表演者。这一天，蔡超像往常一样进行81步枪百米外的精度射击。20发子弹要在30秒内射击完毕。迅速卧倒的蔡超来不及清理肘部压着的石子，立即开始射击。可是他刚刚开了一枪，惊险的一幕就出现了。由于无意中肘部垫在了一块小石头上，射击时产生的后坐力造成了枪托滑动，正巧钉在了他的右眼角上。我流泪，特别疼，看不到前面100米处，看到打击是模模糊糊的。此时在100米外观看表演的外宾并不知道蔡超眼角受伤，如果他中途退出，无疑将会影响整场表演效果。情况紧急，蔡超来不及多想，他果断地把枪从右手换到左手，用左眼进行瞄准射击。蔡超左手举枪的举动被战友们看在了眼里。由于连里从来没有进行过左眼瞄准射击训练，此时所有的战友都替他捏了一把汗。凭借超群的射击本领，蔡超冷静击法。等到验靶时，战友们才惊奇地发现，他居然用左手打出了20发子弹192环的好成绩，这让在场的观众十分惊叹。入伍6年，这个四面环山的射击场早已成了蔡超的表演舞台，而他也逐渐成为了这个舞台上最耀眼的明星。靠着一次次的进步与超越，年轻的蔡超把精彩无数次的奉献给了他所热爱的射击舞台。而正是在充满神圣与挑战的竞技场上，这个把枪看作生命的年轻军人早已成为激扬人生永不言败的强者勇士。精兵苦练造就0.6秒闪电枪王，过隙路上遭遇毒蛇，瞬间爆发人蛇大战，眼睛受伤依然能弹无虚发，小小青铜成就军营蜘蛛侠，眼镜连长带出强悍喷火鹰，雨林勇士生吞昆虫绝地求生，
深入各兵种训练密营，精彩讲述兵王故事。军事纪实正在播出《兵王传奇》第四集。临近年末，北京军区某部侦察营呈现出特别活跃的氛围。侦察营长陈国涛将和六连连长唐武、四连连长毕廷刚、四连士官王伟明比试枪法。几个连长不服气，啊，要挑战营长，啊，要挑战枪王，那可以。陈国涛1997年入伍，他的成长过程一直伴有令人羡慕的光环。2001年参加埃尔纳突击侦察兵集训，2003年赴亚洲某国参加国际侦察兵特种集训，2006年获北京军区射击比武综合成绩第一名。射击对于侦察营长陈国涛来说，无疑是最擅长的。然而，侦察营是不乏射击高手的。就拿这几位和陈国涛比武的枪手来说，他们的射击水平也都是响当当的一把好手。营长，我们一定留在营里。有这个赢枪王的这个想法是非常好的，但是真正要赢，还是需要实力的，实力在我这儿。和陈国涛比武的三个人都有着一手好枪法，但是他们都承认，在射击中有一点他们比不过陈国涛，那就是至今陈国涛还保持着手枪射击，从掏枪、上膛到击发，仅用0.6秒的技能。这个速度是不可思议的，如果说再往下练，你怎么练，它也就是速度了，因为这是我感觉到这是手枪里面极限。侦察营官兵使用的是920手枪，枪身长188毫米，枪宽35毫米，而重量则达到了760克，再加上装满子弹的弹夹，相当于2斤水果的重量。使用如此体积重量的手枪，要在0.6秒内完成击发前的所有动作，难度可想而知。0.6秒，我要干哪些活？我身上有一个枪套，我要把枪从里边拔出来，然后要上瓦膛，然后要瞄准了要射击，要干这么三个活。日常生活中，人们很少会去计算这0.6秒的时间到底有多快，但陈国涛却对0.6秒的概念很清楚。通常我们喊这个一秒钟就是一个解放军，这一秒钟过去了。在陈国涛的提示下，我们记者也突然意识到了这0.6秒时间的急促。我们提出能否用摄像机的镜头拍摄下陈国涛手枪快速射击的全过程，而陈国涛说摄像机根本拍不下来他的射击动作。对，好多过来拍我动作都这么说，机器跟不上。难道真像陈国涛所说的那么悬吗？在陈国涛全副武装做好准备后，我们的摄像师决定以近景的画面紧跟着陈国涛的手进行拍摄。这就是我们第一次拍摄下的陈国涛0.6秒射击的画面，让我们重新再为您放几遍。从画面上，我们只能看到陈国涛的两个动作：掏枪和出枪。而给子弹上膛的动作，我们的镜头真的没有跟上。是我动作太快，你看不下来。第二次拍摄，摄像师决定使用一个相对大一点的固定镜头。通过这次拍摄下的画面慢放，我们最终看清了陈国涛在0.6秒的时间内完成手枪射击的全过程。那么，陈国涛手枪射击的速度这么快，还有什么秘诀呢？我这个右手有个习惯，往前顶一下子，为什么呢？找一下我的枪的握把，找了握把，然后我就手就好去抓枪。这个以前你们也拍过我，好多人也拍过我，他没有发现过这个，我从来没说过这个。当我们把陈国涛手枪射击的镜头重放之后，的确发现了这个细节，就是这个碰枪的动作，让陈国涛无论任何时候掏枪都能做到准确无误。
速度、精准，陈国涛似乎全都具备。那么对于这场即将展开的射击小比赛，陈国涛真的就能横扫三位射击高手吗？营长陈国涛和六连连长唐宇、四连连长毕平刚、四连士官王伟民的小比武正式开始了。第一轮，王伟民和陈国涛进行步枪射击比试。第二轮，唐宇和陈国涛进行手枪射击比试。第三轮，毕廷刚和陈国涛进行狙击步枪射击比试。每轮比赛分三局，也是三个不同的射击姿势或射击方式。第一轮的步枪射击比试中，士官王伟民和陈国涛乘坐摩托车射击，陈国涛不仅击发速度快，而且极其精准，以绝对的优势赢下了前两局。第三局步枪速射，士官王伟民只用了25秒就完成了射击，20发子弹有17发子弹命中目标。他连长跟我说打得好啊，给我施加压力，可能打得好啊。我说再好也好不过我，哈哈，我直接就跟他这么说的。陈国涛的目标是要在射击速度和准确率上都超过对手。最后结果，陈国涛命中了18发子弹，用时24秒。第一轮步枪射击比赛，陈国涛轻松战胜士官王伟明，他这时的表情显得十分轻松。枪声。第二轮，唐宇和陈国涛进行手枪射击比试。第一局比赛，手枪4种姿势射击8发子弹，每个姿势用弹2发。陈国涛最先走上靶位。陈国涛用时12秒56，8发子弹全部命中。下面他就等着看唐宇的表现。唐宇似乎发挥欠佳，他只7发子弹命中了目标，而且用时也超过了陈国涛将近2秒。第二局每人20发子弹，以命中率所用时间短取胜，唐宇最先射击。这一局唐宇共有18发子弹命中目标，所用时间只有23秒。这个成绩对陈国涛来讲有相当的威胁。我说你打这么快干嘛？当时一开始我跟他说让打慢一点，打太快。他既然你快，我都比你还快，快呗。后来你看，后来我的目的达到了，因为营长他是后来你看他打得快了，他时间打那么短，说是20发子弹，几乎是平均一秒钟一发，或许太过于追求射击速度了，陈国涛的射击时间虽然比唐宇快了3秒，但只命中17发，比唐宇少了一发，唐宇获得了这一局的胜利，1-1平局。陈国涛能否顶住压力赢下第三局？第三局，陈国涛、唐宇将在15米外对5个小目标进行射击。在炊事班的帮助下，他们专门从市场上搜集一些变质鸡蛋作为目标。它这个相当于我们那个小黄靶，是说十环里面，就是说一个十环，它是直径是10厘米啊。小黄靶呢，它的直径就是5厘米，它机身大小和那个5厘米差不多。然而，在第三局的射击中，陈国涛只命中了3枚鸡蛋，虽然在时间上比唐宇少用了10秒，但因为少命中了1枚鸡蛋，最终在和唐宇的比试中告负。
还剩下了最后一轮狙击步枪的比试，陈国涛的心情似乎并没有受到影响。谢谢。为了活跃现场的气氛，他还唱起了歌。等了好久，终于等到今天，梦了好久，终于把梦实现。那些不变的风霜早就无所谓，累也不说累。无论是对盘子、啤酒瓶还是鸡蛋的目标设计，陈国涛又一次上演了精彩的换枪技艺。他以3-1的优势战胜了狙击高手毕廷刚，赢得了最后一轮的胜利。然而此时此刻，比赛的输赢已经不再重要，高手之间的过招、交流射击技艺才是根本。这也是营长陈国涛带兵的技巧，通过经常性的小比武，刺激大家的练兵热情，才是他最终的出发点。而从陈国涛这个开心的动作中，我们也看到了这名优秀射手的自信和快乐。1931年9月18日，中国之殇。时光穿越80载，2011年，军事纪实摄制组走遍日本，深入寻访侵华日军老兵、昔日战争罪犯后裔、资深历史学家、日本国前首相，翻阅大量未公开资料，用崭新视角还原鲜为人知的历史真相。勿忘国耻，军事纪实近期播出5集文献纪录片《9·18事变前传》。犯罪嫌疑人扬言制造爆炸，神枪手如何解救人质？偏僻山寨惊现造枪窝点，重兵突降一举摧毁。出租车后备箱藏匿假币，它的主人究竟是谁？藏毒手法百变离奇，考察侦查员火眼金睛，击破犯罪嫌疑人设下的重重迷障，呈现大案要案，侦破始末，深入抓捕第一线，直击武警官兵智勇风采。军事纪实下期播出《大案侦破记》。